早上好呀，姐妹们，我又来开始做早餐了。今天早上先来打一个黑芝麻核桃米糊。黑芝麻、核桃、糯米，洗干净到破壁机里去，下水，打800毫升。OK， 可以了，盖上盖，还有隔音罩。选择米糊功能，开始。现在来焖银耳羹，放2勺就够了。拍1个圆肉，1小个tor冰糖。刚刚烧开的开水，盖上盖，焖上30分钟左右就可以吃了。再来烤几个烤肠，给烤肠开一下花刀，背面也是，没有解冻有点难切。再来一个黑椒肉，放热后去炸锅，180度，13分钟 OK。现在来煎2块午餐肉和鸡蛋，待会来做3连衬。锅里喷油，这2个都粘一起了，再分开。过来，会烂掉，我发现。难舍难分啊，你俩。来点黑胡椒海盐。现在开始来做3连衬，先铺一张保鲜膜，把它切断，把全麦面包推开，全麦面包放上去，来一片生菜给它折起，鸡蛋、午餐肉，挤上沙拉酱，再来点番茄酱，把它擦掉，再来1块全麦面包盖上去，包起来，压一下，切开。第2个也好了。好养的大汉子啊！他觉得眼睛不好。我就开始一下下。对。可以了，妈妈这个是放脸上。这真是一个惊喜呀！拿手指帮我放一点。再来给婆婆下个面条，开火。我这边的水开了，下面条，给它掰断。一点点油，松茸鲜，青菜。这边水也开了，下面条。来个鸡蛋，摇粉。现在来调一个麻辣汤面的汤汁，蒜末、葱花、白芝麻，来点生抽、盐、白糖，再来放2勺这个麻辣酱，开，再来1勺，婆婆爱吃辣，放点青菜烫一下，舀点煮面的水过来，面条煮好捞出来。再来上婆婆最爱的花生米，多来一点的汤。哇塞，这个比外面卖的那个汤面还好吃。刚刚那个麻辣酱绝绝子，好香啊！把烤肠拿出来。最后这一层是黑椒味。黑芝麻核桃米糊也好了，把它倒出来。再来几个菠萝蜜，是昨天超市买的，再不吃就要坏了。天气太热，水果很容易坏。好了，最后把银耳羹倒出来，看一下我每天喝的银耳羹。给小冉挤一点苹果山楂糕，
把早餐端出来。哎呦，那好凉快呀！妈妈，你早上好啦！对呀，宝贝，你在干嘛呀？看电视。快来吃早餐吧。好。吃早餐，走了。快来，妈妈吃早餐，洗手呢。快来吧。来了。来看什么电视啊？看丹娜小公主。丹娜小公主呀。小学。快来，妈妈。有哪个？妈妈，你是不是要这个啊？姐姐给你。来，谁来给你妈妈，你这个三明治呀。对呀。好漂亮。好漂亮，一定上去。谢谢妈妈。哦，你这么开心呀？快吃吧。哦，需要妈妈帮忙吗？不需要。啊，妈妈。拿一根烤肠。烤肠吃吧。我来这里来。吃吧，宝贝啊。好，别放了。先把面条吃完，再吃水果，好吗？和一口面条，一口那个在一。来啦，大人。这是是吗？核桃水果，来。你也要喝呀？这帮我问你啊，妈妈。要哪个？有什么口味什么？看看他几次烤肠。干杯！啊，妈妈这个。好吃，宝贝。好吃。好吃啊！香香喷喷的。香香喷喷的呀，把它吃完啊！还放了番茄酱和沙拉酱吗？你吃出来了？快吃吧。这。给你一纸放在里面。你咋回事啊？这个肉呢？它名字超香。好香啊！要哪个？要什么？来了，给你的。我不给你。这一口。就吃完了。吃进去把这青菜。青菜吃掉，宝贝。大人汉堡包。你呢？你吃完了没？快啦！快了，你先把蛋跟午餐肉还有青菜都先吃掉了。大。坐好，小冉。给爸爸那个骨头。对，吃那个肉肉。快吃吧这。个不可以吃。他吃骨头呀，还是不要给他玩，太滑了，待会滑，对，滑进喉咙里面去没有就不得了，了。爸爸丢到哪里桶去？哪里桶？丢。哪个？这个？什么呀？你不能吃，妈妈不能吃，你长大也要这个吃啊。长大以后才能吃，你已经吃饱了啊。手手应该脏脏的。这么。你很高啊？好吃什么？啊？好吃。这是黑椒味的，就一根黑椒味被你一个人吃掉了。好喝吗，小冉？好喝啊，小花猫。对，很稳真。扔掉吧，表扬。表扬。干嘛？怎么？他打你打你打。我打过你了吗？爸。小鸭子，今天这里有鸭子没有？我们这次不能吃太久。看。 10分钟啊，好，11分钟可以，行。靠叔叔手提钱。打不出打不打不打不上。